哎呀，太好看了，太好看了！家人们快看，哇，这是什么猫？有没有认识的？这是咱们美短虎斑中的加白色啊，也就是起司猫，同样也是动画片《甜甜私房猫》里面的原型啊。你们有没有发现一点？像那种加白色最难得的是什么？你看这个背都是满背的状态，并且啊，甜美度还很高，还有小矮脚，哎，看到没？开脸也非常正，嘴套很大。你们可能在我的视频里很久没有看到起司猫这个品种了啊！真的，中国猫有多难得，你们是不知道。首先，加白色的繁育难度就很高，其次想出满耳满背正开脸还是通脖的品相，如果有做繁育的朋友看到了，你们就应该知道这种品相有多难得。这也是为什么现在做起司猫的很少，并且市面上的起司猫现在的价格水涨船高。但是我想说的是，不管它价格再水涨船高，今天我给大家安排一波福利，这几只起司猫通通30张，不管是矮脚还是正常脚，先到先得。你想一下，这个价格拥有一只完美品相的起司猫，并且还拥有90天的猫瘟传腹重大疾病的质保，以及1对1的专门宠物医生的售后指导，还是终身的，并且啊，猫咪还是一个无病无险健康的一个状态，你们觉得是不是福利？有喜欢的打在评论区或者后面直接滴滴大头，我是大头，一个职业的养猫人。